是怎样？就是说取得网络上面资源是用 HTML 的方式把它全部 get 回来，但是呢齁，最难的部分就是要把它做切字串，所以你如果可以把字串切出来的话，那其实都不困难，因为只要能够把网页上面的东西全部解析下来，那你再把规则定下来，其实它是一个 table 的话齁，那更好解决。所以刚刚有同学稍微改了一下，马上可以把这个网页上面的东西马上变成在我们 APP 里面可以看到的结果。那另外一个范例就是说，除了文字之外齁，我们可以怎么样呢？可以把它变成图的部分。那图的部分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齁，做出来类似像这样，我做一个 button 之后的话，当我按下这个 button 之后齁，它可以自动帮我把那个图 get 回来，其实非常简单，但是很实用。以后的话，你们可以在网络上面看到某一个图好了，比如说假设我们用一个简单的这个图，你要把它 get 回来，那我们很简单，就是在这个上面做一个 button， 对不对？然后上面有一个 button， 然后底下有一个小绿人，它预设的图，当你按下读取的话，这个时候呢，就会把图给抓下来，有没有？这边有一个图抓下来，就是很简单的一个方式。那这里的话，我要做哪些动作？首先的话呢，在刚刚界面部分已经讲。再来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source， 其实 source 也很简单。那我这边用 2.33 的版本不过应该 4点多的版本，你们大家可以踹一下。基本上应该4.2 的应该也可以我之前有踹过。4.22 我看一下好像我有把它改一下。这边这个后来改成 4.42。刚刚在我手机上踹 OK 的。没有问题。那来看一下 source 部分source 部分呢，主要我们可以来看一下，总共其实大概原理原则跟前面类似。那有哪些是不太一样，比较不一样？第一个就是我宣告一个 static 的一个这个 bitmap 的这个类别宣告一个物件，让它存放图的地方。那我放在 static 了但是你这个地方不放 static 应该也可以。我是把它放在 global 区里面。那这个地方会用到一个 Android 里面的那个 Graphic 的 Bitmap， 它可以帮我们储存图档。OK， 第二个的话呢，就是我网址，网址的话就是这一串，所以各位找一下啦，应该找得到，它放在 Images 里面 Logo 里面的这个然后有个什么 Tab A01， 那当然等一下各位也可以改一下，如果放云端硬碟上面看看，有个绘图的，你把它放上去，反正有个地方可以放图就好，那再把它 get 回来看看。那几张图啦，反正你就把它通通抓下来 ,OK。那再来的话呢，连接就一个 button 加一个 IV01,OK。那当我按 click 的时候做什么事呢？去抓这张图。所以我写了一个方法叫做 get bitmap 的 URL resource 的一个方法。那这个方法的话我外面有做一个 try catch 包覆做一个那个 new 一个 thread 新一个咨询序，那这个咨询序里面的话，特别是就是说，因为通常网络连线如果你没有包的话好像旧版可以，但是新版就不行，它强制要你一个新的咨询序。那主要原因是因为比如说他担心说你连线这个主咨询序，如果说你又连线了，那主咨询序怎么样？会在那边等待结果有没有回来？那如果说今天一直没有回应怎么办？那就程式就会卡在那里。所以呢，通常会另外再开一个 thread， 另外开一个通道，可以让我们处理这一件事情。刚刚回来之后的话呢，它就可以怎么样把这个 thread 给结束掉。OK， 所以开一个 thread 的方法特别重要，它有个固定的。其实最简单的方法用匿名物件的方式，我们用 new 一个什么 new 一个 thread 就可以了。前面的话呢就不需要怎么样一个物件去接它。所以呢，有没有就像之前我们用那个 new 的那个什么 learn dialog 一样的道理，不需要给一个物件名称。那另外的话呢，你要传一个 new 一个什么 new 一个 roundable 的这个类别给他。roundable 它会去实做一个 round 的方法。所以呢，这里面的话必须要再加一个 round 的这个方法。那 round 的方法呢，就是执行去取得。就是当我要取得的时候呢，那我就开一个执行序给他。那最后特别注意一样跟那个有点像 toast 里面 ,toast 最后面一定要加一个点 star, 它才会开始这个执行序 ,OK。
那最后会把最后的图抓回来之后，那我们就再把这个图放进来啊。不过有的时候会稍微 delay 一下下，因为它执行序跑，可是图还没抓下来，所以你会发现这边可能会暂时看不到图，啊，暂时看不到图，所以怎么解决？我想各位可以想想看，如果它抓还没抓下来，可是问题是你已经把它去指向它，可是空的嘛，就抓不到图，所以什么方法？当它回来的时候，你要告诉它，我抓到了。这个时候哈，特别注意，所以呢，两个 thread 之间哈。如果要互相沟通的话，还必须用一个叫 message，叫一个 message，就是说它必须有个信差，它必须在中间做什么？做传递讯息的动作，不然的话呢，我不知道那个 thread 到底 O 不 OK，他们之间没办法沟通。那这个也是多执行序，我们后面呢会提到的一个部分，怎么样让两边做沟通？好，这个部分的话，我们后面会再讲。那这个我想哈，先这样好了。那如果说我今天抓，那要怎么抓？特别注意，就跳到这个方法。这个方法里面的话也是一样，建一个什么呢？建一个 URL 啊，这个 URL 呢，我们把上面的网址放进来，好，这个 URL。那谁去抓呢？我们利用那个 URL connection。那前面是用那个 HTTP URL connection 啊，不过在2.0 OK，在4.22就不 OK，可是4.3。好像有点状况，所以我这边改成 URL connection，然后里面的话去 open 之后的话呢，再把资料把它抓回来，抓回来的话呢，也是一样放在 input stream。那 input stream 呢怎么样抓过来？可以用的 bitmap factory 点这个什么 decode stream，就是把它做重新编码，把它转换，把这个 stream 转换成为一个 bitmap 的图档。然后呢，再放在哪里呢？放在 bitmap，所以它实际上是一个，这个 input stream 嘛，一个串流。然后抓下来，它本来是一个 binary 的一个，可能这种形式，我不知道有没有加密的哈。然后我们 get 回来之后的话，再利用这个就是 decode stream 的这个方法，它是隶属于那个这个 bitmap 的 factory factory 这叫什么？这个图那个 bitmap 的工厂它可以帮我们这样做一个。decode 重新编码，然后呢丢给 bitmap，OK，那接回来之后的话，我们就可以看到，所以 run 完之后的话，你就可以按一下按钮之后，结果就可以看到，所以这里的话，我想各位可以试一下，应该没问题。那画面的话，我也把它放上去，所以各位可以在这个章节里面的这个资料夹里面，就会有刚刚的画面，一二三其实很简单的，第一个就是我们的 UI 的部分。第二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网址，网址各位自己去查一下那一个方法，那这个刚刚的方法的部分呢，写在下面就 OK 了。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试试看。